爱上清晨新鲜研磨的咖啡，不加糖的醇香与简单。爱上漫无目的的微醺夜晚，身体轻飘飘的感觉很妙。宽敞的边柜容得下我对生活的不将就，这几平米一角让我暂时放空白日里的尘嚣。爱上这永不缺席的日落黄昏，像猫一样在椅子上蜷缩舒展，与光影撞个满怀。无论你坐在哪里，无论哪个角度，每天都能让自己奔赴一场对家的热爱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们终会明白，我们一生所求不过是枕边有书，家中有爱。一半诗意，一半烟火，才是生活最美的样子。245号 Campbell Road， 六种有爱户型，让城市里每一份努力都能寻得他自己的归属。